为了符合早鸟吃早餐的店名，选个早起的日子来到这间早餐店尝尝丰盛的餐点吧。涂满绿色的圆形就是早鸟吃早餐的招牌，以白色勾勒出鸟儿的轮廓，微微扬起的鸟喙似乎是对着顾客表达欢迎的意思。室内的装潢与摆饰带着清新的气息，等待早餐上桌的时刻，好好享受一下早晨的美丽。而这里提供了蛋饼、吐司、汉堡、可颂堡等等系列的餐点，配上一杯咖啡或是其他的饮料，就是完美的一顿早餐，为忙碌的一天吹起充满活力的号角。